老年人咳嗽是一种常见健康问题，尤其在季节交替时更为常见。今天就让我来分享一些预防和识别咳嗽的小技巧给奶奶。今天是8月21日，星期三，农历7月18，天气开始由热转凉。在这个换季时期，奶奶您一定要注意保暖，避免贪凉。同时，减少辛辣、油腻和过冷食物的摄入，以降低对呼吸道的刺激。保持均衡饮食，适量运动，充足睡眠，并多晒太阳，这些都能提高免疫力，帮助你远离疾病。师傅曾教我们识别不同类型的痰和相应的中成药。黄痰通常表示肺热，如果痰在肺部停留过久，可能会因遇热或风热侵袭而变得粘稠、变黄。此时，您可能会感到口干舌燥，想喝凉水，胸部闷热，舌苔黄腻。治疗应以清热化痰为主，川贝枇杷膏是不错的选择。白痰一般意味着肺寒。天气寒冷时，吸入冷空气容易引起咳嗽，咳出稀白痰。这是风寒侵袭肺部，导致肺气宣发失常，体内水分无法正常排出，聚集成痰。尤其在早晚，咳嗽可能会加重。这时需要温肺化痰，小青龙颗粒可以作为参考。黏痰暗示肺燥。咳嗽时感觉痰粘稠，难以咳出，常伴有口鼻咽干，晚上干燥感加剧，手脚心发热。这通常是肺阴液不足的表现，调理应以滋补肺阴为主，百合固金口服液是个合适的选择。记住这些小妙招，奶奶，希望它们能帮助您更好地照顾自己的健康。如果你有任何疑问或需要帮助，随时告诉我。保持健康，享受生活。